想象过一个没有金钱的世界吗？维纳斯计划所提议的就是这样的未来，全新的资源导向型经济系统，使用科学方法运用在社会制度上，借此提升全人类的生活水平。超越匮乏，善用自动化科技，并且创造一个可充分取得资源的世界，让所有人免费取得物资与服务。明智地管理地球上的资源，所有地球资源将由全人类共同承袭，创造出一个超越贫穷、战争与政治的世界，使用100%的再生能源，迈向团结如一的人类社会，让科技还有自然和谐共处在一个不断改变成长的体制里。想进一步的了解，请参考 thevenusproject.com。